就是礁溪。是。那礁溪的话，大家一定会想要做什么？哦，洗温泉。对啊，都、就是来啊，去温泉用，都、就是温泉用，啊，短意的。对，所以呢，这个礁溪的温泉当然应该是享誉国际。是好，是，那这个全球很多都去那边，对，对，那所非以常有礁名。溪呢，就是因为是好山好水，对，所以没错。我想你自己本身呢，在宜兰的话，应该也会觉得说，这是。那这是恁宜兰人的骄叫傲骄傲哦，对，就那是，我念书的时候哈，几乎每周都会跟同学哈坐车到礁溪去洗温泉。真正我跟你讲哦，迄水质有够赞的，而你看，且它有那种老汤哈，我印象中哈，就是跟北投一样哈，有那种公共的泡脚池。是。嘿，所以它的气氛真的很像日本，很像什么浅草，很像日本的那种温泉村这样是子。啊，是啊，所以其实像我们去日本泡温泉哈，真的也很远啦哈。其实台北的或者是礁溪，礁溪很近哦，对，而且停车也好停，而嗯且风景很秀丽。你看，好山好水，好风景。嗯，而且你知道，很多那个大型的游览车啊，都会进驻哈，我们都可以看到。那其实为什么它风景这么秀丽，而且它其实应该说宜兰哦，没有受到什么污染，最主要是它没受到污对，染。当年哦，我觉得这一点哦，我和你们人啊，曾毅老师宜兰人哈，这点我都咱都吼爱思念一个，这个非常让人甘心的宜兰的馆长哈，对以前对，的馆长陈定南，陈定南都对，是因为伊吼将这个台塑六轻给冻掉嘞，所以吼宜兰才有个安会当保持这个好山好水哦。无唔对，啊，都走去阮婚礼吗？啊，叫做早起你的婚礼，对啊，其实是安尼吼，宜兰吼上好的所在就是吼，伊海岸线足水的吼，是，啊，过来就是讲吼，因为吼伊那靠山望海嘛吼，所以伊这风水上都是足好的嘛。那我们在讲风水的话，就是背山面海这个是风水是最好的。是，而且礁溪呢，它因为它出温泉，那温泉它有地热气嘛哈，所以呢，你知道那个是会让人家能量的地方，对不对？是。所以我们要找一个好的房子呢，其实比如说你要世代相传，或者你要度假屋，当然这个温泉当然是最棒的。你说宜兰现在房价还这么便宜耶，对不真对？的，真对，的，房价很便宜耶，现真在的。宜兰正常的房价，就您的这个认知，大概是什么样的一个范围？就是说，当然要跟这个台北市比起来的话，它是便宜很多。哦，那便宜太多了，对。那所以我们应该就说，你比较想象中的是，它跟哪一个地方比较接近？如应果该，跟这个新北啦，哈，如果我们跟新北来做一个比较的话，应该都比林口还便宜吧？应该是还蛮接近淡水的价这样钱，子哈，对，但比应该比淡水稍微好一点。稍微好一点坦白讲，那淡水的话当然是市中心啦。是。那可是呢，我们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这个蓝洋汤泉美术，其实它就在礁溪的市中心。它的 location 非常好。我知对，道的是，因为它在这个麦当劳旁边，宜兰的麦当劳的旁边，就是那。礁溪麦当劳旁边，对对，然后呢，就距离这个礁溪老爷，还有礁溪的长荣桂冠，都很应近。该也都同样这那一区哈。是。那这一区的话，然后拥有这个15栋哈，15栋的这个别墅，我想这样子的产品在你们宜兰，尤其是在礁溪这样的地方，应该是绝无仅有吧？应该很是没少错，吧？因为独栋的别墅基本上没有左右邻居的那种干扰，而且呢，你住起来会很舒服，对不对？如果是全家比如说有三代啦比如说阿公阿嬷、爸爸妈妈，还有我们对，的下一代哦，那如果去度假的话应甚该至很棒很棒。其实住在那边都很棒我很想回宜兰去住，为什么？真的，来台北也不过40分钟，好不好？也真的。是，所以呢，我才特别找这个像曾毅老师自己本身是宜兰人嘛。那我想说，因为你是宜兰人啊，所以你会对这个宜兰特别的有感情。那是当然，因为这个蓝洋汤泉美术就真的很少的物件，就是1、2、3、4、5、6、7、8间。然后呢，我们那八个间而已啊，对，那这因么为少。磊星建设的杨总说，他们自己要留一个当这个公司他自己，然后呢作为他存员七间工，呀，还存七间，所以咱就要招七个人啊，七个人，所以你若真正有这个宜兰的乡亲朋友
真的是。啊，其实台北人买车去买那都爱宜兰乡亲朋友啊。当然啦，因为像你的话，是因为对宜兰的感情特别深嘛。是啊，因为我们罗东老家都还有房子在啊。对，那所以像宜兰人的话，自己本身说啊，阮真开阿个有地，通好起厝。无，阮那伫市中心哦，阮那伫罗东乡镇哦，太厉害了，太厉害了。所以呢，当然就是说，其实我们也希望说，大家帮大家推荐的是那种。可以住起来很棒，然后呢，当然要抗跌，对，而且呢要抗跌，就不是要礁溪是最好的，因为基本上呢，除了罗东以外呢，哈，礁溪是最抗跌的，因为它是观光区，而且你想想看哦，礁溪哈。现在的腹地哈，几乎都是农地，农地是不太能够建别墅的哦。对，对不对？嗯、所以呢，其实它的这个，它本身其实就是因为本来也可以盖大楼哦。嗯。重点是说，那好可惜哦。对，本来那因为它那个他们想要在第二段的时候再盖大楼。大楼哦。对，那当然是希望说第一段是因为地主认为说。啊，我得要老七间家己来给亲戚朋友来做会住伫家啊，我们世世代代都住在礁溪，所以呢，既然建商你要来帮我合作合建，那我们当然就是要盖最好的。透天的抗跌性应该是最强的，因为怎么样呢？地哈是属于我们自己的，对啊。那个叫顶天立地嘛，对不对？我们在讲这格局是很棒的，对，最棒的顶天立地嘛，是不是？嗯嗯、所以呢，如果说哈，要住在这里的话，其实我认为说，你不管是退休半退休都可以哈，我觉得都很好。而且呢，你知道，就说从一二三四四层楼，然后呢，一楼当然就可能因为没有开挖地下室的停车嘛，是，所以一楼就有一部分就是自己停车空间，然后接下来就是客厅啊，然后、应该还有可以做一个小花园。对对对，当然没有问题。对，然后呢，再上去的话，就是三楼跟四楼呢，加起来总共有四个主卧房。哇，四间都是主卧房。我的朋友呢，在礁溪呢，他有透天的别墅哈、他曾经找我去看风水哈。对，你知道我住在他那边，不，我去到他那边都不想回家，你知道？啊、因为吃饭看到花园，客厅看到花园，然后呢，他家里又弄了一个小步的那个什么什么那个电梯。哦，多方便啊！这个真的，这我们的这个蓝阳汤泉美术的话，也是每一户都有自己专用的，真的太好了。没有错，当然啦，那所以就不用爬楼梯。家里如果有长辈，那个、对、那个对那个比较大的长辈，年纪大的长辈来讲，真的是太棒了，而且有小朋友也很方便。所以呢，你知道，因为就说其实因为地主自己要吧，那建商自己也要留着，所以你知道他用的东西都很甘心呗，所以才会光一个。就说其实每一户的专用自己的室内的电梯，是这已经是非常顶级的了。你要不要带我去看一下？当然啦，而且我们要好心，我们今天呢就是要利用这个机会，然后呢要揪一些朋友说，来来来，我们一起来去泡温泉。而且这个温泉呢、是在哪里？是在顶楼，那这个顶楼温泉放在顶楼露天，然后呢顶楼的露天呢旁边当然会有设计，就是你要的。花园呐、然后泡茶呀，甚至呢要办 party 的，当然要顶楼的办 party， 当然、因为顶楼你要自己怎么设计，就是属于你专属的嘛，啊、所以为什么这个建设公司说，那我就是要留一户自己用，而且我要跟员工一起用，对。那请问哈，要怎么样去看呢、我们如果要去看，因为我们要利用这样的一个机会哈，然后大家来去透过我们的快乐好屋，然后呢，修就没有电话、来组团，没有电话，你给我们个电话。现在我们的脸书啦，在玉珍脸书，在老师脸书，在我们快乐电台可以事先报名，就说哎，我有兴趣。那因为要组团去好不好？对，就是要组团，然后我们大概就是要等到拿到建造，因为现在可能要揪大家去的话，又没有汤可以泡。那没有汤、目前那我们去那个真正泡汤的地方先泡啊，对对不对？没有，其实哎，那个冰野菜好好吃哦。对，所以当然如果说曾毅老师要当这个领队哈、没问题没问题，来去宜兰礁溪，我跟你讲，我说那餐厅本拢偌好食，你知无？所以呢，就是要也带大家去宜兰玩一玩，那当然就是要让大家知道说宜兰礁溪。
也就是距离台北最近的地方，因为穿过雪穗，然后通过平陵，就几乎可以到台北。是，你知道吗？淡水到台北都要一个小时的车程，嗯、像我自己开车都差不多是将近一个小时。你看哈、哦，从礁溪到宜兰的礁溪到台北大概40分钟就到了，这就是最近的，就是如果你上班的地方是南港跟内湖，哇，或者是我大安区那边，我公司这附近都很近啊。哎，我们快乐电台这边都很近，好不好？没错，真的都很近啊。这里的话，基隆路这一带都很近啊，没错，就大概如果基路这一区都很近哎、欸，没错，所以在我们电台是基隆路，就是信义区嘛，还有大安区的安和路这一区。那这里的话，大概就是、嗯、应该大概就是差不多。40分钟，对对，那当然假日我们就不敢说了啦，是啦，因为假日实在是有太多的状况，尤其是可以避开高峰时段的那个开车啊，对不对？对对，尤其是像年节哦，嗯、那更不用说了，嗯、那过年过节，哎呀，真的是，所以其实如果你住在宜兰的话，那我相信大家比较担心的是节日的时间，对。哦那所以这个的话，就是说如果你住在那里，那你住在那里的话，又跟旅客跟游客是相反的。对，其实我觉得要开车的话，离峰时段有很多时段都可以。所以郑毅老师，你有很多朋友、嗯、还有亲友，应该也都是说啊，我住在宜兰，然、啊、后平常啊，对对，即摆我讲吼，我宜兰的亲戚，咱要叫叫因起来台北吼，因讲无爱，阮住宜兰偌好个，你知无？伊讲吼，食卤面对后尾门啊对。哦对，食肥配卤面，对。行行啊，对后尾门啊，对，我讲嘴讲真正。哎，这是宜兰 Q 嘛？哈，嗯，对，而且很有人情味，然后呢，又可以在那很淳朴啦。对，然后在礁溪的话，你看，就是我记得礁溪有很多的像温泉的这个空心菜啦、番茄啦、青菜都好好吃，然后就是那里的农产品。嗯，好，那当然。那他们鸡都是土鸡耶，你知道要放山鸡、土鸡，真的够赞的哦。就是那个用甘蔗熏烤的那种土窑鸡。是哦，那是你去到礁溪。如果你再买一栋别墅在这边哈，我告诉你哦，真的既养生，然后呢又可以长寿。第三个呢，房价还抗跌。嗯，一阵光跟舅舅来去，我嘛想要去看嘛。所以看起来这样子的话，你郑毅老师也觉得说，其实真的很棒。产品这样的标的是不错的，因为非常好独栋的哦。那独栋的话，大概总坪数哈、哦，大概70几坪嘛。哦，那刚刚好啊。对，那70几坪的话，如果大概如果你在台北市，你想要在就是3000万以内，哦，2-3千万以内要买一个独栋的别墅，我想那个难度有点高，太高了，不可能的事情。因为在台北的话，你可能、你可能要在大台北华城或是阳明山。那但是那个别墅都是上亿的，拍摄哦，阳明山拢贵亿的，我别我客户拢住在阳明山吼，凊彩买一间拢吼，差不多8-9千万就亿，100坪以上啦。所以大概也就是说，其实这样的标的的话，我相信，我们透过我们的快乐好屋来做一个推荐。那也当然就是说，其实郑毅老师是为什么找你，就是因为阿里都宜兰人啊，风水较好的所在一定要来推荐呐、啊，对不对？就是、因为你宜兰是好风水的所在，阿哥我来讲吼。你知道无？因为宜兰是伫咱台北市吼，东南方吼、东南方、所以呢，其实今年最旺的就是东南方 财星落在东南方，那宜兰一点旺的嘛，对不？一点旺的嘛。所以我们现在呢，最重要的就是呢，要带大家去看看现场，然后看看呢，在顶楼泡这个酱板的露天温泉是什么样的滋味。对，我跟你讲哈，其实花莲都很多那个哈自助旅游了，宜兰就更不用讲。我跟你讲，韩国客、香港客，哦，一大堆中国大陆拢一大堆人呢，伊拢好家己来呢，伊拢足厉害，伊拢会看 Google 吼，啊，吹拢啊家己去呢。没有错。啊，搁那坐车就方便了，100块就坐到位呢。现在哈，大客你知无？大客坐车100块坐到位呢。现在有很多的旅游方式是说，如果你用台铁，对不对？然后台铁呢，你到了这个礁溪，然后就下了火车，下了火车之后呢。那在那边的话，开始有像脚踏车啦，对，或是电动车啦，是、开始你就可以在那里旅游了。对，当然这样的话是你是观光客嘛，那我们现在不要找观光客，我们要找想要住在宜兰礁溪的好朋友。我告诉你，其实很多海外回来的朋友哈，退休的都可以考虑。为什么？真的是好地方，我很推荐哈。是第一个呢，
这个地方呢，其实真的好山好水，嗯、而且呢，你看看我的皮肤较好，我在台湾皮肤较好啊，就代表讲那是喝水哦出来，你知道不知道？对，这老师，咱先进一下广告哈，到底大家有偌好啊？到底有偌好耍哈？啊，咱进一段广告，等下呢，这个继续来给大家来介绍。今天玉珍特别请到的宜兰人哈，他不是礁溪啦，他是罗东啦。但是呢，因为对礁溪呢，就你要回到罗东，一定要经过礁溪，没错。嘿，所以正义老师呢，对整个宜兰算是熟到村。是，大家好，我叫做林正义哈，我宜兰的查某囝哈，我宜兰罗东人哈。很多人都认为说哈，其实宜兰其实到宜兰真的是好山好水的好地方。第一个依山傍水。依山傍水大家都知道的哈。第二个呢，因为礁溪呢它是出温泉，而且这个温泉呢是非常，这个是叫碳酸泉。 对， 对，碳酸泉温泉哈，会让你越洗哈越健康，然后皮肤越来越好，很多小皮肤病的人洗了都变好了。没错，其实呢我要特别介绍一下，像我妈妈哈几乎每天都去泡温泉，真的。对，然后呢她有时候看起来呢就真的是人家说，哎呀我妈妈怎么看起来很像很年轻，很年轻。对，那看起来刚刚五十几岁。哎，对对对对对，那就是因为呢她每天都去泡温泉啊、嗯、然后就是泡温泉泡到哈，就是让大家看不出她的年纪。你看我妈妈常常搞那个看起来很摇摇逼的，她呢就是都去泡这个这个乌来、哦、她都去泡叫乌来的温泉。哦，我上礼拜也去。你去哈，那因为乌来的水质呢跟这个宜兰的水质是类似的，类似。对，你看，你看我们家的阿布，你看，哎呦，真像我告摇摇的啦，够摇摇哈，对啊，所以我们家的回呢，我们家的这个摇摇 V 脸的阿布呢，就是他每天去泡温泉，希望我七十几岁不上去。所以我就跟我妈说哈，啊，他就是赚钱啦，然后这样子干嘛嘞？就是我如果每天有像他这样子有温泉可以泡，就很快乐了。嗯、对对对啊，所以就可以退休了啊。所以我决定仿效我妈妈的退休方式，就是泡找一个地方泡温泉。对，很好。所以为什么要推荐就是这个兰阳汤泉美术？就是一般大家都会说呢，温泉的房子不好保养。哦、那有些温泉还好啊，有些温泉的房子就说、嗯、哎呀那个什么水管容易腐蚀，然后呢容易什么什么，就听到有很多人讲哦。那其实那个一般大概就是属于那种硫磺泉吧。对，硫磺泉。对，硫磺泉它的侵蚀性会比较强。北投就属于硫磺泉。对，那碳酸泉的话，其实一般大家认为说，哎，它其实很滋润的。其实硫磺泉是这样，我觉得硫磺泉也不会，因为你看很多三十年的老饭店哈，他们还是都很好，嗯，哦，也没有听他们放过水管，嗯、对、嗯，我觉得都 OK 的，嗯、对、嗯，就是说现在的钢管都做得非常好，嗯、我觉得材质都非常好、嗯嗯。如果像这个建商这么好的话，我想他自己又要住，他自己要住，对，所以他自己要住，品质上一定会很好。所以我们在上个礼拜呢，嗯、我们也跟这个负责他们结构安全。嗯哦，负责规划的这个黄寿山副总，也聊过，就说，哎，其实他们在所谓的这个安全规范上面，不管是钢筋水泥的履历，嗯，不管是跟宜兰县政府所申请的这个温泉履历，温泉证明，对，通通都是完全是合法，而且完全是这个很正式的。像一般我们买房子的时候，他都会给你一些这个无辐射。对、哦、然后呢无海沙，对、哦、就是这些证明嘛，证明，对。那除了这些证明文件的话，那你知道买温泉的房子最难的就是你真的是拿到县政府给你说，哎，这个是一个合法的开发的温泉，是因为就这样认为说啊，我的对板的呀，对给别人接来，对，有很多地方的温泉它是用不是真的温泉、嗯、它是地下挖一个泉，然后呢就把那个温泉的粉倒进去以后就变成温泉，真的，我不骗你呀、啊，就很多都是用这种调和温泉，调和温泉，对，调出来的温泉，你知道吗？嗯、对。那宜兰礁溪的温泉是绝对是真的温泉，真的哈、哦。对，嗯。那当然，还有人是喜欢冷泉啦，因为在宜兰的话、就是，苏澳，哎，去到苏澳之后就泡冷泉，对，苏、哦、澳真的，苏澳冷泉也很好。其实为什么哈、嗯？你看哈、哦。
宜兰出美女哈，有原因的，我讲我自己。当然啦，真的真的美女、啊，没，是真的宜兰很多美女啊。我跟你讲，陈文茜他们、吴淡如都是什么？都是宜兰人啊，哦、是不是？对啊，他们也算都大美女。还有林淑伟，林淑伟也是、啊。淑伟、这个我们的美女主播林淑伟是宜兰人，都是宜兰人、很多啦，太多了。那我讲说，因为呢，又出温泉又出冷泉，所以其实宜兰真的是好风水哦、那你知道吗？很多人并不知道说。其实在苏澳的冷泉跟这个温泉啊，跟这个礁溪的温泉有什么不一样？其实冷泉跟温泉其实差很大哦，差很大，真的。就您自己的体验，对我们自己的体验是差很大，因为小时候就喜欢去泡温泉嘛、然后泡温泉，其实我不喜欢泡冷泉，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泡冷泉哈，会觉得那个起来以后那个皮肤会涩涩的。对，冷泉皮肤会涩涩，但是温泉皮肤是会滑的。对，它好好滋润、好滋润，对，很像全身都上了一层的这个胶原蛋白。没错，所以呢，其实呢，礁溪哈的地方为什么这么发达，有原因的哈、而且呢，你知道吗？礁溪有个五峰奇瀑布啊、对不对？有很多好玩的地方。礁溪好像就是整个宜兰能玩的地方真的太多了，礁溪太多了，尤其是你看现在很多人说，哎呀，我就专程要去喝咖啡，就去礁溪喝，就去礁溪喝，因为还吃土鸡就去礁溪，因为呢这个 Mr. Brown 让人家觉得，哎，这很像，这个很像到了法国，到了欧洲，对它那个风景哈、就是很秀丽以外呢，而且会让你很放松。对啊，因为我刚刚讲的是也是你们宜兰人的骄傲、就是我们的博朗咖啡哈、那他呢，因为这个董事长本身其实就是宜兰人嘛，所以他呢也就把道道地地的最好的，包括整个咖啡博物馆什么，通通都放在宜兰。金车也是啊，金车老板也、啊、对啊，是 Brown, 就是他就是老板啦、对，就是金车的李天才董事长，天才董事长，所以他也是哈，在我们宜兰哈，出类拔萃的企业家哈、对，其实我觉得。就是说，我们要将宜兰要找出它很多的特点，那真的会讲不完，三天三夜讲不完。对，所以我才找你来，就是说，另外、我们来讲。另外，现在交通真的很方便，你看要开车，要过雪隧，要坐车。我跟你讲哦，你知道我在那个忠孝东路那边哈，只要花100块钱，我就可以直接到宜兰。真的，真的，就是忠孝东路四段那个复兴南有没有？跟忠孝东路四段那个地方有很多车可以搭，就100块而已耶。复兴南路跟忠孝东路四段、就是、我知道为什么那个搜狗、就是那个百货公司那里常常大排长龙，没错，那个就是要排队去宜兰，没错，就是去宜兰的、就是格马兰100块，格马兰100块、真的就100块就可以做到，你看多方便、因为那边最有名的是包子嘛，那我常常看到那个包子店门口为什么大排长龙、你知道吗？比较好的咖啡厅，像我昨天喝了一杯咖啡都要130块，你看100块做到宜兰礁溪耶，多好，是是是，真的哦，难怪我到宜兰哈、宜兰市也可以100块，然后到礁溪也100块哈、那头城因为在这一头就不太一样了，因为还要再换了哈，就要再换车。那礁溪是整个顺下去的，所以真的第一站就礁溪，再来就是哈，再下去就是宜兰市，然后再来就罗东。没错、那宜兰是行政中心比较多，因为宜兰是行政中心。对啊，然后到了苏澳之后呢，因为现在呢苏花改也准备通车了。所以呢，平常没事的时候就可以直接往花东去玩。来跟你讲一个小秘密，好不好？好。宜兰县政府呢，以前呢，他不是盖了县政府嘛？对。他盖了，那他请日本人来设计嘛？有一条船，那个、好漂亮哦！是，还得金质奖。好，我跟你讲，结果呢，每一年都有人打卦。对，真的很神奇的一件事情。后来，议长、副议长。打电话给我，就叫我去帮他看风水、我真的就建议他说不能这样子进来，然后开在那个好像那个铁达尼号，你知道那是所以你是说宜兰县政府那艘船的位置，那个艘船的位置呢，他门开在这边，后来我把它改到正中央，以后还把它挑个日子，你看现在平静无事的气、真的，所以这个真的就从来没有再发生过任何一件事情，所以他知道吗？其实宜兰女儿回去帮忙这样，对，他知道我会看风水嘛，所以我就回去帮他看以后呢，因为我爸以前在宜兰县议会嘛，对不对？我爸当过议员呐、是是是是，议员的怎么讲？你那么出来算议员？面难面难，我做老师较趣味嘞，我感觉。好，安尼所以讲。其实吼，宜兰有真侪吼所在吼，其实值得咱吼。啊，搁罗东吼，你若加冬天去罗东吼，罗东的夜市哦，足侪物件好食的啦，惊死人。你知道公园边遐，足近的。是，
所以这个对，就你要真的选择住在宜兰哈，我相信也是，就说你是已经想退休也好啦，对，然后是说其实你不一定要每天跟人家挤这个九点钟打卡上下班的人啦，是不是？我跟你讲，其实这样讲好了哈。你住在新店远一点的地方，住在淡水，甚至呢住在林口，或者住在桃园，你要到台北来上班，一样要花一个小时。对耶，真的要花一个小时，都要。现在有很多人跑去住三峡，还有戏子，三峡一定超过，戏子呢也是，戏子也超过。对，戏子，如果你坐巴士的话，那真的是超过一个小时。那戏子跟礁溪的话，我要住礁溪。那当然啦，谁要去住戏子？三峡跟礁溪的话，我要住礁溪。是，对嘛？你以前这样就对了哈。是，因为三峡真的还要开那。三峡你以前也买过房子啊？我住过啊，啊，我去，我在，我还跟你去嘞。对，在这个北大特区嘛。是是。那你知道卖掉了，因为后来我就发现说我要去内湖做节目啊。对，很不方便。好久哦。对，太久了，太远了啦。对，真的太远了。对啊，你在淡水也有房子啊。是啊，所以我就也不经常回去啊，就假日才会回去啊。所以我现在好后悔，我都觉得说我不应该买淡水，真的应该要去宜兰哈。是，宜兰，我应该当回去当时就。应该好了，我把淡水卖了，我回去宜兰买好了。哎，对，所以呢，这个我们可以考虑一下南洋汤泉美术，我已经找到一位好邻居了，就是我们的曾毅老师。其实呢，就是要让大家一起去看一看啦。对，嗯哼，那其实每天泡温泉哈，就可以像你妈那样，七十几岁还那么年轻哦，看来跟她果子通。我妈妈哦，只要平常就是她只要两三天没有泡到温泉哦，就说。哦，经过身体，哎呀，不辛苦了我跟他妈妈也，我跟你妈妈也很熟哈，所以因为其实我觉得是这样子哈，我们第一个要养生，养生的地方泡温泉最好，对，好，那要不然温泉区就没有人要去哈，你知道吗？我像我去日本，我去香根哈，一天我去北海道，我可以一天泡五次温泉，大家都马哇笑，对啊，怎么泡呢？泡你十次也不厌倦，对对，泡的泡你是不是泡小姐？泡你十次也不厌倦，就泡汤啦，一天可以泡温泉。对，所以呢，其实像我去香根啊，或者是去那个哈，去北海道，我以前去北海道哦，一天泡五次温泉，然后四天我都可以泡温泉，然后我不爱困呢，你知不知道？哇哇，舒服，真的蛮好的。对，尤其是在秋冬的时候泡温泉，真的很舒服。是，对，冬天你知道，所以我发现我是泡了温泉以后哈，我本来呢会过敏的人，现在都不会了。哦，就是体质会过敏，体质改变。嗯、对，泡温泉以后，因为呢你的细胞会活化，嗯、哼哼然后呢体质会改善哈、哦，那能量会增强。哦、嗯，我觉得呢，我以前也是哈、哦，一下子哈穷哈穷哈穷哈，就会打喷嚏的人， 尤其秋冬的时候，那换季换节的时候，哇，惊死人，我打干嘛的怕卡穷，那卫生纸。一多两多，我来去抢卫生纸，真的。哦、现在很贵嘞。啊，对啊，好了，好了，少用一点就好了。不是，重点是买不到。啊，节省一点，卖场全部没有，不是人家抢黄金，我们抢卫生纸，天才台湾人的，真是可爱。嗯。好了，我们应该是安史之乱。对了，戊戌之变。好了，今年其实是这样的，戊戌年就戊土下土嘛。其实如果安居乐业的话呢，哈，那。我们都知道安居乐业最重要的就是爱有一个好的所在，爱有一个大的所在，让咱会当安居乐业一世人，对不对？啊，个呢，让咱来健健康康哈，我们让我们健健康康的一辈子，对不对？然后我们到老的时候呢，还能够像你妈妈这样子，哇，每天泡着温泉，你看，那么吃油啊，没吃油啊，好不好？拜托的，那大家看医生好不好？我想要后尾三高医生啊，我能去看排队，我做艰苦，我讲。他那个最明显的，就是说，其实我们到了某一个年纪之后啊，看医生欸，你的骨骼肌肉就会开始有点僵化哦。没错。那如果你又运动量，其实像很多人都说，那我如果要开始走路运动，那如果你不去运动的话，慢慢的你就会发现说，你就会有一些酸痛啦，或是一些什么像什么僵直性的这些什么脊椎问题啦，哈，然后叫疼下疼，真的，所以呢，其实真的就说每天泡温泉真的是可以解决你很多这方面的问题。是，所以其实我觉得呢，哈，这个泡温泉就是能量水。这个能量水呢，因为你要知道哈，地底下出来的水就是能量水，它蕴藏在地底下呢，是几千万年、几亿万年的，它喷发出来的，以前都是火山才有这些东西，所以呢，它是能量很强的。那当然呢，它的水质呢，一定跟一般的水不太一样，那有些是弱酸性的，对不对？所以其实我们的人呢，最重要就是说，我们的皮肤能够接触到这样的温泉，会让我们越来越健康。
我年轻的时候，我告诉你，我常常在乌来泡温泉。我有一个朋友哈，我的一个很闺蜜哦，她年龄跟我差不多，她做玉石的，她会开车来接我去泡温泉，一起去泡。真的，我告诉各位，对，去乌来泡温泉。我那时候都是跑乌来，因为在台北工作。那但是我现在年纪越来越大，我很想回宜兰住着，然后呢，以后退休就住在宜兰，天天泡温泉。真的，因为你要去买乌来的房子，我想难度有点高吧。没有透天这样好的房子吧，不可能的。而且哎，对不起，风景没这么漂亮。而且说实在的，就一个交通上的时间好像没有，你知道那个路现在，你知道随便一个山崩都出不来耶。对对 对，很麻烦的。所以如果说你真的是要我们讲叫自产哈，对，要自产又要泡温泉，那刚刚我们你看哈讲到很多地方了，那去乌来好像没得选择。没错啊，就是、没得选择，不可能，不可能，对。那北投现在物价很，房价也贵了，对，七八十万、五六十万。说以前哦，大家都说，其实全台北市这个平均年龄最高的就是寿命啦，哈，最高的地方是哪里？就是北投，没错，就是因为北投的温泉、北投的水，对，所以这已经是非常明确的一个见证，就是泡温泉可以让自己健康长寿。然后精神好，体力好，所以我们的快乐好屋为什么要帮大家介绍这样的一个温泉别墅哦？其实就是它真的是豪宅，而且你只讲说豪宅呢，是因为建商呢也用了非常顶级的，比如说 TOTO 的卫浴啦，然后比如说这个花岗岩的外墙啦，然后有棉质马桶吗？对，然后当然都是太好了，就不用抢卫生纸，有棉质马桶最爱的。对，好。也就是说你买的话哈，你真的不会想说那我把它给脱手，因为它真的不是一个投资型的商品。因为我们也知道自住型的，对，其实而且是永久型的。对，所以郑毅老师，其实我们先来聊一下，就是说现在尤其是这一两年投资型的不动产好像真的变少了。当然了哈，这两三年来呢，房价一直在下跌嘛，尤其是台北市哈，光大安区、信义区都已经这个蛋黄区已经都破了那个梗了哈，应该说已经破掉了，然后它百年不跌的那个价位不可能了。对对。那但是呢，如果说你现在呢，很多人是这样子哈，投资型的房地产为什么没有人进场呢？最主要呢，是因为呢脱手不容易。很难，对，就是没有差价，大部分都是认赔杀出，对，没有什么价钱可以赚。那以前呢，投资客很多的原因是因为炒，大家都炒很高，对啊，对，我们都炒过嘛，我们一起炒，自首，我们都炒过，至少都炒过，对，这一点我们自己要认罪，好，那认罪协商，对对对，好。那基本上来讲的话呢，就是说现在呢，没有人敢进场炒房的原因，是因为房价一直没有抗跌性。第二个呢，就是说，但自住型的就不一样了。自住型的话，你就是抗跌，管它跌不跌呢，对不对？我们还是要自己住嘛。对啊。那现在宜兰的房价其实还很便宜，真的，因为好，其实郑毅老师，像我前一阵子有一些朋友哈，他们去投资哪里？因为他们平常的时间都在中国、在美国、在很多地方，我相信，就说他是这个飞行组，然后他想说，那我如果飞回桃园机场，然后我如果在 A17、A18、A19，就是机场捷运通车的那个地方，然后呢，我就去买。就你知道吗？我发现好多人都是买那个30几块、40，我跟他们讲说，这辈子再也回不去了，不可能的。那个时候刚开始他们推的时候也是十来万，一直推到20几、30几、40几，一直炒上去嘛。我也去看过很多间啊，因为很多人买在那里。对啊，然后我就跟他讲到去帮忙看，对，看一下。然后没有，那时候费玉清他们有一个很大的案子哈，我也受邀去啊。那我觉得就是说哈，为什么这些人胆子这么大，敢在这边买40几万一平？对啊，真的胆子好大哎，别管我不敢买，真的。你40几万买地下，我来买台北市好不好？四十几，台北市如果看时间啦，买中和去好啦，对啦，啊无，嘿啊，啊无板桥，板桥吧，三鼎宝，搁温馨，板桥买袂着啦，板桥嘛拢七八十万啦，嘿啊，泸州啊，搁有机会啦，泸州无啦，新庄当阵嘛40、50万都起起来是吧？对，差不多，那靠才30几万尔嘞，对不对？啊，但是因足好大，要买要买40几万。对啊，我记得那时候我去，你看哈，那靠先搞再来搞桃园，啊再去到那边。对啊，我迄阵伫A9站吼。
我在 A 九站有去演讲，有一个这个什么郡哈，啊，我在什么郡，对，我记得那时候我还问他，我说，哎，你们推这个案子的话，一坪多少钱？他说大概25到30之间，嗯，要看楼层。没有，有时候开盘还更贵哦。对呀、啊，那为什么后来开到三十几哦？在 A 十、七十、八十九会到三十几，我也觉得有点恐怖。对啊，啊，你看咱这宜兰的所在吼，风水加好地因吼，水质加这么赞。对哦，啊，过来呢吼，来台北这么近，吼、嗯，啊，佮有抗跌性，吼、哦，啊，佮有那观光区。有，你该想看卖，啊，这有外好的所在啊，这真有够好的所在、嗯。真的，公公明仔都来去啊，好不好？没有，我们到四月底的时候才会完工，哦、然后希望说完工、啊、可以先看房嘛，对，可以、嗯。那当然，因为就说啊，没去到宜兰了哈。啊，你讲啥？打开麦当劳，打开麦当劳边啊、哦？他离礁溪麦当劳200公尺，啊，佮离讲迄个饭店。还有礁溪的老爷跟桂冠，对，老爷，所以大家都同样那一区嘛。我哩跟他大饭店。因为你一进到礁溪的主要道路，然后在右手边，对不对？不是有很多的这个番茄汁嘛，然后很多的热炒嘛。那其实再往上一点点，大概就是距离麦当劳200公尺的地方。第一个哈，生活机能很好，嗯，那个地方。第二个呢，哈，抗跌性一定很强。为什么？因为就是在 location 最好的地方，就是等于是礁溪的精华区，对，观光区。嗯，对，哇，安尼麦克讲啊，安尼万千别我想来看。好哦，所以呢、哦哦，就是我为什么今天找曾毅老师呢？就希望说，哎，曾毅老师去帮我们看一下，就是这个地方呢，嗯、是不是真的是台公吼福地啊，福人居？然后呢，对，就是要选那个最好的，那最适合你，包括你的方位啦，那当然水质那是更不用说了，对，不用讲了，嗯、那是一定好。对，那其实今年哈，就是金木水火土嘛，对，那水就已经。其实今年的房地产哈，我讲方位好了，大概讲一下哈、嗯。今年应该说哈，东南西北向都很好，对哦。那如果是东南西北向，或者是说西南向也都很好。嗯，然后南边也很好，如果门开得好的话呢，今年一定大旺。哦，所以对、嗯，所以你想想看哈、哦，那宜兰的礁溪就是台北的西北方，哦、你知道吗？台北的西北、啊、西北方，西北方对，西北方今年就是财星落入的位置哎、欸。台北的算西北、啊，东北西北方，西北方，台北西北方，北西北方嗯、那台。因为我们如果以台湾来讲，它当然就是西北方嘛，嗯、哼哼哦。那如果说像整个运势上来看的话呢，方位上是非常好的。嗯、我跟你讲，如果礁溪都卖这个这么便宜的价钱哈、哦，应该算是很难得的。对啦，因为其实哈、哦，坦白讲啦、啊，像这种才七八户的、嗯，那其实呢，这只是我看一下就抢光了。没有啦，这只是说哈、哦，因为。大部分都是那种说，哎、欸，我们大家一些亲朋好友哈，其实像这种案子，我的认识的这个朋友里面，大家都是说，啊，咱小舅哈来买一袋袋，啊，这袋袋呢大概差不多1000平哈，啊，咱做回来去起嘞，啊，一个人分一斤两斤，大部分其实都是这样。对、嗯，因为像我有很多朋友就跟我讲说，他们退休以后，他们都是在政府单位哈上班、嗯，然后他们都60出头了，他们都说。嗯，退休以后想去宜兰住，然后买块地、嗯、所以你干嘛要跑花莲跟台东呢？对，花莲跟台东的话呢，还有时候台风天的时候很麻烦，远啦，比较远啦，真的太远了。所以有很多人说，哎，你要来台北很方便啦，对呀、啊，是不是？所以退休后想要去台东跟花莲的人哈，你可以先来我们的莱阳汤泉美术看一看。没错，没错，嗯、对、嗯。或者你要买外县市的朋友，也可以来汤泉美术看看。对，对，真的，所以才会说你哪边去买去。什么苗栗啦、新竹啦，什么啊有都有。那新竹是因为工作上的关系吧？没啦，啊，你新竹这边拢无去啊，拢一直落啊，继续摆一直落啊。大部分像你知道晶圆厂，晶圆厂吼，我讲吼，台积电的晶圆厂吼，基本吼伫大陆投资30亿的美金咩？嗯哼，你想啦，在南京，是，你应该知影嘛吼。然后这个郭台铭郭董呢，现在已经投资好的。各去美国，啊，各另外就是迄个广东，哈、嗯，就是 对，就是在广东，广东也有一个将近3000亿的案子。对呀、啊，所以你看啊，这些大老板的厂房都在外移当中。其实基本上来讲的话，哈，如果说我们退休能够住在好山好水的地方，第一个没有辐射，第二个呢又是好水的地方。嗯，我跟你讲，水为养命之源，大家都应该知道。嗯，今年缺水哦。
哦，对。逐工热个，你看，热个穿爱足热个呢。真正诶，我早起都想讲会寒，搁内底搁加穿一领，哎呀，啊，即摆热到要死诶。啊，所以讲吼，今年吼，你看哦，诶，你捌看过当时过年诶时吼，逐工拢出大太阳啦，大一工，你看，你捌看过大太阳，逐工诶，初一到初五，逐工拢出大太阳。真的，对，就啊，是戊在戌年就是缺戊戌水年，嘛。就是一个真的就对，是好山好像我水。在 YouTube 上面，我在 FB 上面，我在经常讲，今年缺水，请大家储备用水哦，真的啊，如果有水的地方多好，如果洗澡，哇，有温泉多开而心，且曾毅老师，我想哈，还有一个特色，就是说，其实我们每次好了，我们就看台风天好了哈。对，台风天以前这就是大家都会注意到的是这个苏花公路嘛哈，对对，然后甚至还有一些就是大家会觉得说，哎呀，什么海水有点倒怎么讲倒灌，然后呢再加上说这个如果说台风天，大家在看说这个房子耐不耐，这个房子会不会怎么样哈？对，好像大部分都是在往苏澳那个方向。没错，因为基本上来讲的话，我住宜兰住了20年哈，将近20年的时间。其实以我的观察哈，那我是每年都会回去宜兰哈，回去罗东哈，我会走一走看一看，因为我很喜欢，我还是。乡下小孩嘛，啊，庄稼囡仔就是安尼，啊，等于思念故乡一下，安尼看看，行行，啊，伊咧实在嘛是足水，啊，佫足好个，啊，佫吼，啊，佫有足侪亲戚伫遐，有当行行看看足好个吼。其实我平常也常去哦，没事的时候就开着车，就说 OK， 我们来去传艺中心。啊，对啊。哦，那最近因为那个全联在那边做的也很不错。是，所以呢，其实呢，哈，你看苏澳那一带为什么都没有办法很大的发展？因为它靠近港口，而且那港口不是很大，是小港口。对不对？啊，生船哈，大的船没有办法进来，对不对？其实大概是渔业为主，对，渔业为主嘛。那再来的话呢，就头城这边的话呢，你要再转嘛，转到这头去嘛，所以头城也没有很发达。对，头城那时候都在发展那个赏金船，对，没错，都没有很发达，对不对？发展一阵子。对，那宜兰因为是行政中心嘛，比较多，所以宜兰是的话呢，也没那么容易发达。最发达就是温泉，因为有温泉区。好了，我们讲台北市北投为什么那么发达？哦，早期北投哪卡是一大堆列街，无加西啊，对，哪卡是一大堆哦，听讲哪卡是一大堆。还有银松阁，啊，不过银松阁这么乖呀。哦，对啊，啊，就生意不好啊。对啊，啊，所以现在大部分都流行的是那种。像什么加贺屋啦，啊，对对对，大地温泉，就是现在流行的都是属于饭店式的，是饭店式的哈。对，所以呢，我想呢，今天呢，跟着玉珍呢，跟大家推荐哈，宜兰的好山好水以外呢，也告诉大家，好水质的地方才会有好运势。有好运势呢，就会有赚大钱的机会。啊，你也再出好子孙，啊，咱的子女呐赚大钱吼，啊，等下依然给咱孝亲嘛，真好呢，对呀。啊，佫遮近呐，袂讲哎呦，甲你拍一通电话，爸爸，我足远的，无倒转来，对无？是不是爸妈？哎呦，开车雪隧，或是到我这个复兴南路100块。对，真正坐车100块就到位。你复兴南路要坐车坐到宜兰100块，啊，不然的话火车其实也很方便。对，啊，两来回两逝路200块，你个看有够方便。啊，你也免家己塞车，对不对？足方便尤其是现在我们的铁道之旅里头，哈，其实去宜兰、去礁溪，然后甚至要往延伸到花东，其实真的是。这个叫旅游专车哦。你知道我去花莲吼，坐火车去吼，我最爱吃迄铁道便当，我最爱吃铁道便当，有够好吃。对，那个尤其是到了福隆开始，就已经想说，哎呦，吼，这个有这个台铁便当、福隆便当，可多好。对，所以其实应该这样讲哈，你看哈，它沿路哈，我们也可以从这个。那个海岸边来玩一周哈，从基隆下去到福隆哈，到礁溪头城礁溪就很近嘛。对，像我以前都喜欢去看海。其实我八字喜水，其实如果你的八字喜水，真的要去买那里。是好，所以呢，这个真的你看算一算，我们才好了，今年都缺水了，每一个人都要去买一。所以总共盖了15户。然后这15户里头呢，中间的7户是地主这个地主自己留的，对，街上只有8户。地主周大哥说我要自己用的，我的亲戚朋友一人一间，所以呢，对，所以呢，你一定要帮我弄最好的。那当然要合建的话，就是要这个大家条件谈好，然后用最好的材料。
那左右两侧各四间，就是我们磊鑫建设那要来推的。那当然，因为磊鑫建设的杨国志杨董说，哎，我自己要留一间，好 ，OK， 所以就剩下一二三四五六七，那就不啊七。七个手指头按捏捏捏，对，所以呢，为什么我们这样子每次就是告诉大家说这个快乐好屋呢？还有一种就是吊吊大家的胃口，因为快要盖好了。哈哈，也不是啦，我觉得就是说哈，有好东西真的要跟好朋友推荐哈、那如果说我们的听众朋友有兴趣的话呢，不要忘记在。玉珍的脸书上面报名哈，在快乐联播网报名，然后呢，曾毅老师这边也可以报名哦。留言说我有兴趣，对，要去看好物。然后我们就组团去，组团去，我们就去泡汤，然后吃好吃好吃的，吃礁溪的海产，然后吃它的很多的这个温泉的温泉蔬菜。好，很棒很棒。对，所以呢，我们当然也利用这个机会，哎，它有温泉蛋呢。有，好好吃温泉蛋，好好吃、哦。所以呢，我们的这个快乐好屋的礁溪旅游团是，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哎，欢迎你报名哦。那就留个电话就好了，是对，那我们就会跟你联络说好，那我们要找时间带大家呢去这个蓝洋汤泉美术看一看，然后来去泡温泉，最好啦。我本来是希望说。顶楼的这个露天温泉弄好了之后呢，我们要一个食品屋，然后呢，我们就在食品屋，因为这个当然好啊，这个食品屋就是杨总要自己用的哦，好，然后我们就去食品屋呢，泡温泉开直播，好，太好了，要穿三点四啊，对，露宿夜现，好，玉珍我们两个没问题，好，没问题 ，OK。好，那所以我们今天呢，就非常感谢曾毅老师接受玉珍的访问，谢谢。那我们呢我 也希望说赶快可以成行，然后赶快带大家去蓝洋汤泉美术泡温泉。好，我第一个报名。OK， 好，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好，谢谢，谢谢大家，谢谢。那我们下个礼拜见，拜拜，拜拜。